老弟啊，今天吃租房子。正在直播中。啊，老铁，今天吃猪鼻卷，自己做的。姐，今天吃羊肚包呢，不知道为啥我买的羊肚包呢缩水了，买回来可大了，煮完以后就老小了。来，咱们吃一下。辣椒太多了，人了，然后眼泪都辣出来了。太难嚼了，继续。
Hello， 老铁，今天吃肠子面条，自己做的。特别筋道，嗯，好吃。Hello， 老铁，今天吃柠檬虾，里面放的是辣椒。老铁，今天吃柠檬呛虾，自己做的，上面放的是辣椒哦。辣椒太辣了，加上咱们秘制的辣椒酱，沾点酱啊。太香了。
太烂乎了。做的哦。哈喽老弟，今天吃海螺，今天又花钱了。咱们里面的苦胆不要，来磨牙神器。放点辣椒酱，谁想我了？太过瘾了，就是太辣了，但是超开胃的。好了老铁，今天吃猪心，来蘸点蜜汁酱料。吃心补心，太难嚼了。但是很香哦，正在直播中。哈喽老铁，今天吃柠檬呛虾。